是做大的话，还可以捕小偷，放到银行里面也能用。我是河南省睢县有基屯乡海张村。我们这个地方呢，因为是一个酥梨之乡，梨呢口感很好，摘下来以后呢，储存到梨窖里面，冬天能卖一个好价钱，家家呢都有那个梨窖，不过呢，梨窖里面呢避免不了有那个老鼠。用老鼠药呢，把药叼到这个食品上，老鼠夹又容易伤到人，老鼠粘呢，冬天的时候就会失去效果，让他们很头疼。以前做过修理摩托，开过饭店，当过电工，包括这个车床、电焊之类的东西。我这个人呢，就喜欢琢磨一些东西，摸索一些东西。整天呢在家琢磨这个捕鼠的事儿，研究了一个安全又卫生的连续捕鼠器。还不错啊，这个门呢，就是电子孔径非常灵敏，通过电磁通过电以后呢，它就产生一个磁场，把这个铁块呢就吸下去了。吸下去走过来就带动这个机关门，把这个门给打开了。老鼠呢，它只要在这个地方活动过来了，走到这个地方以后呢，唰，这个门就自动打开。我看那老鼠，它好像知道是一个陷阱，都不往中间来。对吧？因为承受一个老鼠的重量还是绰绰有余的。压不开嘛。这个捕鼠效果也可以，不过呢，就是我们看不到里面到底有几只啊。我们要是打开那个机关门看的时候呢，老鼠呢容易从里面窜出来。另外呢，还有一些那个电路呢在外面漏着，雨水呢容易把这个电路呢形成短路，造成这个机器瘫痪。因为做实验的话呢，老是进一些材料啊，整天不进钱还要花钱。说什么的都有，有的说不好好做生意，整天瞎捣鼓啥呀？一个捕老鼠的东西，至于费那么大劲吗？我呢就是这样的人，不论别人怎么说，我既然做了，我就要用心把它做好。捕鼠仓加大了，另外呢，在里面呢又加了一个单向门，进来的老鼠呢回不去，里面的老鼠又可以引诱外面的老鼠，因为老鼠它喜欢扎堆儿。我做好以后，去了梨窖、养鸡场，还有面粉厂、收小麦的地方，让他们呢使用。平均一个晚上呢能捕7只左右。好吃的方便，还干净还卫生。哎呀，张老板，现在相信我的这个东西能捕到老鼠了。行，可以。小张，你这回成了，可以差不多，还不错嘞，还挺好嘞。虽然这次成绩不大，不过呢，也算是我人生中迈出的第一步。能为我们这个苏黎之乡尽一份力，我很欣慰。我们这儿是北方，可能算是最大的吧，家伙板市场。就咱们文安县这边，大概有4000多家。因为以前我也干过这个木材加工业，以前人们都是用人工找源，就是用的咱们看到的锯呀、斧头砍呀，还有那个油卡找源机呀，速度也比较慢，效率也非常低。就是感觉这个木材找源这一行，太费工人，而且工人还不好找，危险性很大的，他们经常割掉手指头的，碰到人的非常多。前几年吧，有一个，他这边这个
头部这边可是血稀半拉，当时就死了。从前就想，要是有一台机器啊，就很轻松的能找圆，那就好了。当时是怎么想的呢？就是这个枝杈一共一个凹槽，是不是？它就进入那凹槽之内，直接把那叉子全旋下来，是不是？当初是那么想的，但是咱没做成功，因为它那个凹槽太大，滚子太稀嘛。它木材在里面产生跳动，它扒出来皮子就一个棱一个棱的。第二代的机械吧，就是把这个滚子嘛变成一个齿轮状。一棱一棱的，一条一条的，可是没想到的话呢，咱们这个齿轮状还是扒不出那木头。有一次我是拉出咱们机器，就是做个实验，当时很多人有一个过路的是吧，他就大声嚷：“你这破机器拉回去吧，这什么玩意儿啊？这是！”当时我脸都红了，特别难过。当时那一个时段。下面我们就想了一个，是把那个齿轮上面磨出来尖，它就能抓得住了，是不是？跟我们实验的时候，抓住木材是抓住了，可是它最后出现的还是一棱一棱的，因为它那个刀太快，把那木材呢表面伤害挺大。木材这个纤维，它是一层一层都是树身，这个齿刀。它也是树身，在里面一滚动，刀就进入那木材里，就能搞成这个。你又没干过这个，是不是？你搞这个能搞得成吗？能捞成效果。第4代是一个我无意中冷不丁的发现吧。再一次看见一个4轮的小拖拉机，就是它那个轮胎它是人字形状的，我就想了，是不是它这既然是木头，咱们丝儿是竖丝儿的，咱们能不能把这个咱们齿刀把它变成斜丝儿？现在用我这机器的，把以前的